近的渔村，夜空繁星点点，平静的海面，灯火忽明忽灭，辛劳的渔夫开始了忙碌的一天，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，忠实的渔船对主人不离不弃，无论晴天还是雨天，挚爱的妻儿站在岸边挥手道别，爸爸妈妈再见，带着满满的祝福航行向海岸线，船越行越远，越行越远，越行越远。突然，黑了眼睛，脚脚天色骤变，乌黑的云朵布满天边，翻滚的海浪打乱了平静的海面，一波接一波，一波接一波，一波接一波，任由小船在海上颠簸。爸爸爸爸，天那么黑，风那么大，你为什么还不回家？爸爸爸爸，快回家，哪怕是空船也罢。在海的另一端，勇敢的渔夫在狂风暴雨中与大海拼搏，雨过天晴，网中却是一尾尾跳跃的鱼。在海的另一端，有着家人殷殷的期盼。你们看，那是爸爸的船。孩子啊，我回来了。爸爸，爸爸！哇，船上都是鱼和虾。鱼和虾。夕阳西下，渔夫牵着孩子的手回家。